好，大家好，欢迎参加我们本周的教育业现场。我是 Enlightens Education 湾区办公室的 Manager Ellie。那我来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在高中期间移民美国，然后之后就读 UC Davis，是教育咨询工作，至今也有9年的时间了。在过去的9年当中，也陪伴见证了我们很多的亚裔学子的艰辛求学之路。那好，今天由 Enlightens 的创始人兼首席职业规划师 Ben 老师来跟我们分享私立大学申请秘籍，同时也请来了我们的学生 Eric，他是来自我们湾区本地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的学生。Eric 的 GPA 和标化成绩呢，虽然没有那么突出，但是他被 Emory University、USC 的 Marshall 还有Boston College 等私立大学录取。那我们请他来分享一下刚刚结束的大学申请的心路历程。好，那么在讲座开始之前，我来简单介绍一下 Enlightens。Enlightens Education 创建于旧金山湾区，致力于将学生的个性、天赋、价值、目标四个元素融合在一起，针对每一位学生的独特性，通过教育引导，配合课外实践活动，青春期的孩子，让他们能够顺利度过紧张而充实的高中生活，同时呢，能够收获理想大学的录取。我们的一站式服务涵盖一对一的大学申请指导、暑期规划、AP Honor 私教课程、SAT、ACT 考试培训和青少年个人成长的培养。那基于对美国大学升学的深入了解，我们服务超过来自北加30所高中的学生，包括南湾、东湾半岛和 Sacramento 地区，在南湾的 Cupertino 和东湾的 Pleasanton 都有办公室。我们坚信成长和进步才是教育的本质。我们会结合每个家庭的情况和孩子的理想来制定专属的教育规划路径，让孩子在人生最重要的阶段获得最专业的指导。那么，下面有请 Ben 老师开始今天的讲座。好，谢谢 Ellie 的介绍。那个，谢谢 Eric 能有空来参加这个讲座。然后呢，这是我们今天的这个讲座的主题。这位呢是Eric 的顾问。因为他不能讲中文，所以今天的讲座主题是中文讲座，所以说我们就只能是我来代劳。因为 Eric 在选校的时候我们沟通也比较多，最早跟他妈妈和他在沟通这个整个选校的计划，11年级的时候，我们沟通特别多，孩子也非常懂事，Eric 本身非常有商业天赋，因为本身就是我也是做生意的，和那个 Eric 有沟通，发现他身上有很多特质，一会儿会在一些接下来的 slide 给大家介绍。然后美林奥比纳达呢是他的顾问，他的学生呢有录进那个Wharton 的，有录进那些Haas，还有录进NYU Stern， 所以他对商科是比较有研究。本身的话，他是法学博士。他的 first name 呢，你可能觉得是华人，他的 last name 是日裔。实际上，他的父母是一个是日裔，一个是华裔，所以他是不会讲中文的。那个，这就是这种特点。很多 ABC 的孩子也是这样。可能家里边语言比较混杂，他就可能有一个语言讲不好。接下来是我的一个背景，因为有些家长可能是第一次来，我大概复述一下。因为每一次呢，我在自己的介绍的时候呢，我会根据每次讲座的主题的不同做一些调整。为什么呢？是希望家长能够了解这个讲座我有什么发言权，我的经历里边有什么是可以分享的。那第一条的话，就是很多家长也可能知道，就是我的之前学习成绩特别差，出国的时候已经年龄比较大了，是从慢慢从社区大学呀到4年制公立大学，到研究生，然后再到现在可以去宾夕法尼亚大学学教育硕士。虽然这个没有说多么耀眼的这个整个路程，但是我知道那个大部分孩子的纠结啊，你像我的水平，如果在国内高考的话，可能200分都考不上吧，可能200分里边120-130分是中文，所以说如果我能够通过这个历程，虽然时间比较久啊，花了10年，重新再过一遍自己的人生，重新再学习的话，我觉得很多孩子，特别是在美国有这么好的教育资源啊，这个是不存在问题的。第二个呢，就是代表我们公司表达我们的教育理念是现实的理想主义。我们不会为了孩子所谓的梦想而忽略他们家庭的诉求，因为在湾区虽然大家收入整体比较高，但是每个家庭的经济情况、孩子的数目和父母对这个孩子将来诉求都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我们是比较结合的一种。我们既帮助孩子能够think big， 但是我们act small， 我们就是让孩子一步接一步，就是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吧，这是我们一直践行的一个理念。因为过去的话，加州公立系统灌输的一种理想主义思想呢，对孩子是一种祸害，实际上老的孩子呢是不接地气。即将搞意识形态，实际上忽略了这个他生活的艰辛。作为亚裔的话，可能在加州是主流，在纽约可能还可以，但很多别的地方的话，很多领域的话，亚裔的话相对还是不是那么有大的施展空间。然后第三个呢，可能和今天讲的主题最相关，就是我本身呢，我本科是读过那个华盛大学，一个大公立，平均的课的话都好几百人。我知道公立学校那个弊端，包括那个经常你毕业了不是有学校那个捐款委员会给你打电话吗？
你肯定不想捐钱。我曾经捐过一次，结果他们天天给我打，后来我也烦了。因为这个学校呢，我交的是正常本地学院的3倍价钱嘛。然后呢，我在那个学校里边，说句实话，没有太多的收益啊，基本上就是大课。所有的朋友认识几乎是在球场上认识的，都在那个打篮球的时候认识的。这和我转学是有关系的啊。这个要在这警告一下这些家长，想通过孩子通过这个社区大学做跳板啊。我当时因为年龄的限制，我只能那么读，曲线救国。但如果你的孩子是应届的话，非常不建议直接读社区大学，不管是多么轻松，表面上看来，因为他会在转学的时候形成一个落差，前2年没有朋友，因为前2年的朋友是在社区大学的，但一旦到了美国大学的后2年的话，他和那个最早的 freshman 那一批是断层的，然后呢，我研究生的时候读了，当时是在2013年以前连续18年获得全美国际管理专业第一的，叫雷鸟国际管理学院，所以今天我也穿我们的学校的衣服嘛。然后为什么今天我要给大家讲这个呢？哈，因为这次疫情啊，让很多私立大学、公立大学暴露出它这个财务危机。其实，在疫情之前啊，美国很多大学就出现了财政状况，因为这次疫情的严重性，把他们全部给所有的问题给暴露出来，所以导致一个结果，很多大学我们一会儿会提到啊，它出现了很严重财务危机，有些学校已经倒闭了啊。当然，那学校都不太有名啊，有一个学校174年的历史，已经破产了，还有些学校在寻求并购。我这个学校呢，当年也是红极一时哈。现在这个百事可乐的 CEO 就是我们校友，然后我们学校的建筑基本上都是校友捐的。这我们那个学校在Arizona，整个学校呢全部只有研究生，我们没有本科。然后呢，招的人呢必须会双语，也就是说我们学校的白人同学他们的中文非常的溜，就你一定要有个第二外语非常好。他培养的是那种职业经理人，将来可以去跨国公司工作的。当年呢，WTO 刚全球化的时候，实际上还可以。我们学校的话，校友都发展不错。包括现在链家海外部的总裁也是我们的前几届的校友。我之所以说这个学校的目的，是因为这个学校差点倒闭。我在读的时候第二年，我们学校就在寻求并购，结果谈了几家之后呢，最后只最后是等于是尾身打折卖给了那个 Arizona State，就 ASU 亚利桑那州立。当时和南加大也谈，和别的学校也谈，就没有谈下来。这就是面临一个问题哈，面临今天所有的公立学校都会，还有一些私立学校面临的问题，就是运营的问题。就它学费一直涨，但招生产生问题了，大家都想去前几名的学校，那怎么办？那剩下的就跟前30、前50之后大学。他要不要生存？所以说，这是今天讲座一个重点，也是为什么我让 Eric 给大家分享一下公立和私立的一些区别，他为什么做这个选择？因为 Eric 呢，家庭条件是不错，但是也没有说富到，可以父母可以负担他们3个都读很贵的私立，这个一会儿再提。然后呢，最后一个身份呢，就是我是这个公司创始人，这个就不多说了。今天主讲的这个嘉宾呢是 Eric，他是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为什么我们讲普通高中评分活动不抽出 GPA？我给大家一个一个讲呀，因为我们在选这个学生的案例的时候呢，我们是选那些有代表性的。我之前和 Eric 沟通过，我说 Eric，你虽然没有进那种大藤校，也包括小藤校哈，但是呢，我觉得你的经历呢，包括你的这个example，是给很大部分学生一个非常好的启示。因为说实话哈，按照比例来讲，大部分的孩子他是去不了前20的，大部分来讲，1.几%的孩子能去前20。我们做过一个测算，然后呢。实际上，20到50之间集中的这个比例呢，完全超过前20的好几倍，因为20到50中间集中了很多的那个优秀的公立学校 UC System，他们招的人比较多，所以我觉得 Eric 的例子更有代表性。然后为什么我说这个学校普通呢？给大家看一看那个Eric 的 stats，3.73的 average GPA，九年级的时候有个适应过程，水土不服，成绩不太好，后来的话成绩一直不错，SAT 考了，准备了，我们没有补课，自己努力准备，孩子非常上进，考了1520，然后我这高中非常普通。暑假活动呢，有一个 UCSB 的一个 lab，那个 summer camp 不是那么难申，然后他有，2个 summer 的那个 lifeguard experience，就是 paid job，因为他很喜欢 nature，也喜欢游泳，也喜欢在沙滩这边玩，然后录取结果大家可以看到哈，一会儿有个具体的那个对比 chart，公立私立录取结果，Emory University 排名21的，USC Marshall，还有 BCBU，这些学校呢，可能大家觉得啊，野心比较大的家长觉得啊，那没有特别突出嘛，但是你看这个 Eric 的 stats。你再看看他的高中，你就会发现其中的奥妙。同时呢，很少有学生最近这几年啊会录取一堆学校。很多学校觉得你不太会去，他会给你放 waitlist，因为他觉得你不太可能去嘛，他要看你的学校的数据。所以大家看一下啊，这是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的一个 data，它过去几年呢哈，2017、2018、2019，它平均的那个中位数的 SAT score 是1285，这个实际上在湾区根本就不算突出的。而那个 Eric 本身的成绩非常好。不是孩子多聪明，他本身很聪明，但是他真的很努力，告诉他这考试有用啊，弥补他 SAT 不足、GPA 的不足。Eric 是花了大量精力去补习的，他自己自学，他完全是我们给他推荐书，他在看刷题，非常严格的执行。因为本身 Eric 的那个英文的基础没有那么好，他不是在美国出生的，他们学的英文课也没有强度那么大，
全是靠自己刷题。然后呢，他们学校有一个很好的指标来测试湾区啊，湾区哪些学校那个强度大不大啊？你就看他那个每年学校的这个学生去向，大家看一下啊，过去3年呢，19年的话非常好，你看只有20%的学生去 community college，这个数据已经不错了啊。对于全国别的地方，那可能你觉得哇塞，那好多人是去 community college 吧？但是你想想 Montevideo 的房价，你想想 Sunnyvale，你想想这些新移民、这些高科技移民，他们家庭收入有多少家长愿意让孩子去 community college？community college 是不错，是捷径，但是同时它也是很多不自律、不成熟的孩子去的话会很难学下去，因为那边完全是自己学，而且学习氛围没有那么浓啊。我本身经历过这 community college，我太了解了。当时我在那儿一边吃午饭一边做作业的时候，所有的朋友在觉得我在搞笑，因为 community college 的话，大部分小孩他是，突然间高中那么多人管，天天上课，结果一到那个 community college 根本没有老师管了，你爱上不上。然后呢，班里边什么年龄段都有，就是完全靠自觉。那孩子直接和一个压缩的弹簧一样就崩开了。我很多同学是语言都没有读完就回国了，很多也有很多很好的。你像被我们帮我们呃我们帮着申请到Cornell 那个 MBA 还有 US MBA 的我的室友，他也是我们的学生了。他当年就自己申请到 UCLA，我们也有同学进 Vanderbilt、Cornell，所以说，这个社区大学，如果在座的家长有任何考量的话，一定要考虑你孩子成熟度，直接去的话非常危险。然后这个呢，就是 Limburg，可能很多家长听说过这高中，可能没听说过。如果您在南湾，您一定要这高中。这高中的话人比较少啊，相对少在1800多，应该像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高一些，2000多。你像一会儿我们介绍另外一个高中，是我们自己排名作为 UC 录取标化，录取UC 录取上最友好的一个高中叫 Dorothy Valley High School，在东莞，所以我举这几个例子呢是非常有代表性，可能家长很熟悉这三个学校。你看 Limburg 这学校每年录取大堂的结果非常漂亮，然后呢大家看一下啊，他们19年的 data 是只有3%读2年的 Community College，80%读4年的，这个数据在全国来讲都非常好。那大家看一看 Limburg，你想进大堂，你首先一个前提叫全 A，对不对？全 A 的话，你看看在 Limburg 一届学生400人里边，只有60个人左右能拿4.0。这60个人里边有一部分是不上男课的，大家要知道这个界，你就说这个很难啊，这个在学校里边 top 10% 这个是非常难的。Limburg 拿个 SAT 1550以上，可能比他拿 GPA 4.0要容易得多。大家要记着，如果你是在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像 Eric 一样，那很有可能对他来说最大的挑战是 SAT 拿得高，因为平均分比较低，就说明这个整体的强度、学习强度、老师教的水平啊就在那摆着。而 Limburg SAT、ACT 不是问题，因为教的强度确实太高了，AP 考试也是小菜。但是真正难的是拿 A，所以家长要注意啊，你孩子所处的高中的不同状态，决定了你在这4年中规划的一个不同的这个操作方式。大家看一下 Limburg 这个惊人的数据啊，他们的平均 SAT 大家看1435是那个中值啊，不是平均啊，中值1345，1435啊，什么概念？刚才那个 Eric 那1800多已经在全国非常高了，但是你看 Limburg 1435多少还能达到1400以上，在全国就是 top 5% 的和 top 3% 的，就这个非常高 ACT。31.8，将近32的分数，什么概念？这就是一个公立高中。这么讲吧，林姆和每年录取藤校的这个数据哈，加起来，我觉得应该是国内北上广深四个地方加起来的总数，中国几的录取所有大藤，这是一个林姆高中可以对抗。所以老家长在抱怨啊，你说这公立怎么不好，那个不好，我觉得还得靠自强不息。林姆就一个特点，华裔特别多，让家长非常 involve，他们 non-profit 做得也非常好。我和其中一个家长，我们过去的学生有深度沟通。之所以 Limburg 这2年录取结果非常好的一个前提，就是家长参与学校活动比较多，让学校能够主动 offer 很多 resource，组织很多活动，给孩子这个平台。所以家长知道，因为像现在 ACE 法案已经通过了嘛，我觉得有些东西我们只能自强不息，在政治上我们继续努力影响，但是在我们自身上，我们要考虑孩子为什么能够有所突破，进一个非常好的学校，就是因为他们整个学术能力的认可。大家看一下啊，为什么有些东西是不看肤色的？National Merit Scholarship，就大家看那个 semi finalist，全国的话有多少？这个学校就有40，这非常恐怖的一个数据。大家看 Dorothy Valley High School 这个学校呢，一会儿给大家看一张 data 啊，大家看这个吧，看一个数据大家看一下这个，我是我们内部的哈，我们现在还没有对外公布，我们回头会对外公布啊。这是我们内部做了一个 ranking，这个呢是我们认为最客观的，我们是用 UC 的数据，用这个独特的算法算出哪个公立高中在北加州最适合。UC 的那个录取，大家看看排第一的啊，排第一是 Dorothy Valley High School，UC 伯克利去年他们录了90个，我们这个不是按录取人数来的啊，因为每个学校人数不一样嘛，我们是按照整个 UC 从伯克利到 Merced 它的录取率一个倒推算法，这个是完全数据导向，没有任何个人因素。Dorothy Valley 是最适合读，如果你想读 UC 好的 UC，Dorothy 是最合适的。但是我要把前提说出来，
这个学校的压力非常多，竞争压力非常大，和林布鲁克没有太大区别的意见。现在大家看看啊，大家看一看那个 Mountain Vista 呀、Mission San Jose 这些，然后大家看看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在我们这个 data 里边显示是27位，在北加州只算27位，他的 UCB 录取了19个，他们一届大概是500多人，对吧 ？UC Davis 54个，这里边有重复啊，大家是录取啊，不是代表最后入学啊。所以就是我之所以花那么多篇幅在介绍那个 Eric， 是希望大家能够 put into perspective。因为我们选 Eric 是有原因的， Eric 是非常有代表性，他代表很多大部分的湾区家长，但他们是沉默的大多数。有些家长就抱怨说我们压力好大，我们周围这个劲疼那个劲疼，我说是幸存者偏差，我说那种人从概率上来讲他们非常少，而且说实话哈，一般啊那种出来嘚瑟的一般都学校比较好的，沉默的大多数，很多家长是非常低调的。而且你家孩子录取的结果不代表你将来的成就，是有一定的关系但不有决定关系，所以家长千万要淡定，跟自己的孩子节奏走，不要和孩子昨天比，和孩子的那个之前的经历比，千万不要和周围的人比。我觉得你看未来这个孩子，孩子对这个社会的贡献更有价值，而不是说哦，你看我是哈佛的妈妈，我是耶鲁的妈妈，我是斯坦福的妈妈。那你作为一个母亲，作为一个父亲，你的角色在哪？那你最大的贡献就是你孩子录取这学校吗？所以我个人是非常不赞同的。虽然我们是教育培训机构，我特别烦这种态度。我觉得你应该作为一个人，你有独立的个体，自己的爱好，不应该以孩子录取的结果做你的标签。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不合理的，而且给别的还造成一种压力，因为这是一个 number game， 每年就录那么多。大部分孩子都录不进去，但不代表他不成功不幸福，对不对？所以这个大家家长一定要注意，千万不要被周围的人带节奏，因为一般出来都是比较喜欢炫耀嘛。但我觉得没必要，你自己的幸福自己去比。第二个呢，这个就是今天重点了啊，我刚才和那个 Eric 也 check 过了， Eric 的中文非常好啊，他看到我们中文的文章呢，他跟我纠正了一下，因为当时我们写的有点 typo， 我把西北呢写成东，不，东北写成西北了啊，这个后来微信文章我们改过来了啊，然后 Eric 也给我们纠正过了。所以大家看一下对比结果，今天讲座的重点呢是公立私立的区别。我拿这个来给大家看一看，就是 Eric 的 profile 在公立私立录取的结果。大家看看 UCLA 啊 rejected， UCB rejected， 我们其实预料之中呢。Notre Dame 我们申请的是 REA， 家长可能不太熟悉 REA。REA 呢是限制型的早申，你申这个就不能申别的异地，你只能申一个。目前有 REA 的名校有哈耶普、哈佛、耶鲁、普林斯顿还有 Stanford， 这种特别顶级的学校。它是有 REA 的，就是你录了不一定要去，它和 ED 不一样，家长一定要知道。Notre Dame 呢，它也这样，所以当时呢，我们是比较 aggressive， 但是那个 Eric 呢是非常喜欢这个学校，他喜欢这学校的整个那个 vibe， 那个 alumni 那种独立的校园那种 nature， 因为 Eric 非常喜欢户外，所以我们综合考虑，我们就冲一把。实际上我们也觉得没有太到底，但我们觉得我们综合考虑之后 ，Eric 非常有主见的男孩，所以我们就决定冲一下。然后没进的话，他也没有太难过，因为我们之前已经给做铺垫了，我们告诉他的区间在哪。然后大家看公立啊。UMichigan Ross Willis 这个很正常， UMichigan 特别喜欢给 Willis 的啊，这个大家要知道。然后 UCSB UC Irvine UC San Diego， 大家看哈，按排名来讲 UC San Diego 比较低，为什么 Willis 呢？实际上排名是一方面哈， UC San Diego 从录取率来讲，不管它排名波动多大，它一直是排在 UC Berkeley UCLA 之后的，很多年一直是这样。所以家长千万不要被排名给 confuse， 排名里边很多因素，很多学校会安排一个办公室花一年的精力，很多 PhD 做数据，或者通过一些内部的微调来这个数据排名，因为数据对他们来说是生命线，所以家长千万不要被数据影响，这个波动没事。然后呢，私立大家看 Emory 非常难录啊，然后呢 USC Marshall Boston University BU 还有 Northeastern 录的结果非常的好。当时录到 Northeastern 拿奖学金的时候Eric 的妈妈很高兴跟我们分享，我们也很高兴，我们实际上已经有点觉得挺满足的，因为 Northeastern 的话比较 practical 比较适合那种Eric 的性格，然后结果越来越好。Marshall 我是没想到，实际上 Marshall 不是我们帮忙最后申的，我们帮他进了 USC 的那个就是 Cultural Letter Science， 是学 Environmental Science， 因为我们觉得他直接申的话是比较难的。一会儿我让 Eric 单独分享。Eric， let's start the interview. So I think that one thing I think a lot of parents are going to be very interested is how do you learn how did you learn the fact you can reapply Marshall right after you get into USC?Well, once after I got in, I kind of just talked to like, I knew a couple of people that I went to school. So I talked to like, oh, like how do you usually transfer? And they were telling me people usually wait until the first year and take some like required classes and then they transfer afterwards. And then they said, or you can just email them. So I like talked to Marshall for like, I exchanged a couple of emails and then they admitted me like 2 weeks afterwards.可能屏幕前有个别家长也不太习惯英文啊，绝大多数没问题，我给大家简单翻译一下哈。
因为我们后来发现那个Eric 的妈妈说进了马首，我就觉得很奇怪，怎么进马首？我们申的不是马首啊，对吧？因为我们觉得直接出马首太难。结果 Eric 呢是这样，他进了学校之后，他知道一些人，然后呢有人告诉他怎么申，他目标就是马首嘛，后来转。结果呢，他就说你也可以试试 email，但是没有人成过，就至少推荐人是不知道的。结果 Eric 就直接就 email，然后搞了就是大概一两个礼拜之后，那个人就说 Are you sure？然后呢，他就 Yeah，然后就 get in。这是我第一次听到，我们做了这么多年，我们这么多同事，第一次听说像 Eric 这种。但是这个贯穿整个 Eric 的这个 profile，我们在给 Eric，因为他的整个 profile 没有特别突出，我们在和孩子聊的时候发现他是一个非常具备商业气质的、商业领袖气质的一个孩子，因为他能看到机会。他看到机会，他从来不犹豫，他会说：“Oh, should I apply? Should I send an email? Go get it。”他就是 go getter，典型那种就是 action oriented。如果这个地方对我有这个意义，那我会 put all the effort。Very initiate，be proactive。这点是我们在整个给他打造文书、在抓身上的亮点的时候一个重点。然后呢，我接着问一下 Eric。So，Eric，would you mind share about the story how you get into the shoe business？Oh, shoe business. I think when I was like a freshman or sophomore, I was just looking for ways to make some money because I was like, why not? And then I think a couple of my friends were like reselling stuff, and then I kind of like asked about it, and I just watched some YouTube videos and learned about it online about like how people just like buy stuff off of like initial drops, and then you sell them later for like a higher price. And I just like kind of watched YouTube videos and learned from it, and I started doing it. So would you mind share the best profit margin you made for your shoes, like in terms of percentage or like the original price and then the selling price? There's shoes I bought for 200 something off of the initial drop, and then it sold for like $700, $800. 那个 Eric，我们之前在准备大学申请材料的时候，我们在沟通的时候，他没有告诉他卖鞋这个事儿。实际上，我们在沟通他那个 summer camp 呀，他的 resume 整个这个状态。为什么有家长问，就是说为什么Eric 他申请什么专业啊？申请的是 environmental science，因为这个呢是Eric 觉得如果他不进商科，他一定要学这个专业。他本身非常喜欢 nature，他一有空呢就出去 hiking，他也喜欢 swimming。他为什么做那个 lifeguard 在海边啊？他本身对这个 nature 有特别大的向往，他是一个户外的孩子。所以这个呢，说是起源就我本身也是符合他的特性。但是我们觉得他是一个商业人才啊。如果你想判断你家孩子有没有生意头脑，是不是做生意哈，你看他对一个东西的爱好是出于什么目的？就是这个商人千万不要觉得是那种真正万恶的是资本家，他们是空手套白狼。商人是给这个社会创造价值的，没有商人你不会有这么好的服务，不会有这么好的 iPhone。商人是看到两个信息不对等的地方，他发现需求了，他制造这个产品或者服务来满足这个需求。实际上 Eric 的话，他就看到有的人，哎，你要排队去买一双鞋，对吧？那，如果我排到的话，我过一段时间有人愿意出更高的价格，因为您的$100对于一些 billionaire 来讲，$1都不值，对吧？或者我的$10对于别人，就每个人的这个 price tag 是不一样的，他的那个个人的资产是不一样的。所以当时我问了一姐，我就觉得这个 Eric 一定适合学商，我就问了一点，我说你喜欢玩鞋吗？结果呢，Eric 说 No, I don't like it. No, just for the profit. 他更多的像一个游戏，因为他觉得他看到其中的机会，他自学的，没有人教他。而老多小孩呢，他以卖鞋的目的拿了一堆钱，收集了一堆鞋，结果你看疫情一出，砸手里了，就因为疫情这次对这个奢侈品还有这些潮牌打击特别大，所以我觉得家长就可以从 Eric 的身上多找一些经验，就是你孩子想学商，有一点就要像 Eric 一样，他是非常 proactive，他对信息不对称这个有天生的这个 sense。So Eric, another question. So, remember we talked about the school college, and then you have a pretty good decent admission result from UC. Why would you decide to apply so many private school, and then now after you receive both offer, right?So you still decided to go private school, because you said you done a lot of school research. So why you decided to go private school over public school? Well, first when I applied a lot of private schools because I knew like public schools are more based off of like GPA stuff. I was looking at like scattergram for my own school. It was just purely off like GPA, SAT, less about like activities. So I knew I didn't have like the best shot. So, and then also private schools just offer more opportunities like,the class size is smaller, you just get to be more interactive with your professors and stuff. So I think private schools are a way better choice. Okay. So another question, do you know anyone in your school who are Asian Americans has similar profile like you do, admit to better school than you did? I don't think so. Not, no, I don't. But you mentioned another Caucasian girl, your classmate. She also got into USC. What's her stats? Do you know, like, the roughly what's her stats like?Her stats is a little lower than mine, but she got admitted to architecture, so she had a okay. full art portfolio thing. So I don't. Oh, she's that.
对，这边我要给大家说一下，就是为什么我们选 Eric 呢？有个原因哈，就是 Eric 当时他妈妈 po 了一个照片，就是孩子毕业嘛，他们很开心，一帮同学。实际上这一点我要给美国孩子 credit，就他们是拿自己那个毕业帽上面缝着那个学校录取的结果。Eric is very happy，Eric 非常高兴，他笑得非常开心，然后别的孩子也笑得非常开心。那些孩子上面的帽子哈，如果是亚裔家长的话，我觉得你们会不开心。University of Oregon，Washington State University，some school you never allow your kids apply，因为华裔家长觉得，哎，你要照照片，你肯定是进了藤校啊，进了前20、前50，按排名来代表自己的幸福指数。其实不是，那些孩子笑得非常开心，因为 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呢，白人小孩特别多，亚裔的话大概只有30%左右。Eric 也笑得最开心，虽然他的学校是所有的那帮人照片里边最好的 USC 嘛，然后但是他没有笑得，他笑得开心，别人和他一样开心。所以我觉得这点要了解，就如果这个孩子本身学习非常 struggle 的话，他能读大学就不错了。所以家长要，我觉得你的期望值要 realistic，然后呢，Eric 当时我就问他，我说 Eric 有没有人 profile 比你还强？或者是比你弱一点进的亚裔，他说没有。然后白人有没有？他说有一位女生是进了那个建筑学院，在2年前我们在东湾 Foothill High School 有一个女子排球队的一个小女孩叫 Audrey 的，她的话是1350不到的 SAT，GPA 3.6 3.7而已。Foothill 啊是和 Mountain View 比较像的啊，她也进了 USC Marshall，因为她是白人，她的那个族裔的话那个 bar 真是低很多，她的那个她的 profile 她的那个 business experience 和那个 Eric 是没法比的。这孩子 sports 也没有那么强，但是他哥哥是读 USC 的，这个是加分的。他父母的话都是读私校的，父母里边有一方是 USC 的，就是说大家不一样 standard。所以说 Eric 的话比较有 typical example。So Eric, been through the whole process, which part do you feel like most challenging, the application process, and then how did you overcome that? I think the most challenge is probably like writing essays, starting like write about yourself in the beginning. It was just like a whole different style of writing that I was never used to. So I think just like over time, like practice and some like advising from people would just, it got better. 刚才我问了一下那个 Eric，就是最难的一个，因为之前我们也沟通过，就是当和美玲在 work 的时候，最难的是 essay。虽然Eric 的话非常 smart，他也非常 articulate，但是呢，当他在 write down paper，他是比较谦虚的。实际上内在他非常谦虚，他觉得有什么好写的，我没有特别特殊的地方。我们花了很多精力让他就是展现。所以昨天我们在 rehearsal 的时候，我问了 Eric 给了非常 honest answer。他说我觉得哈，写完 essay 之后，我觉得你不需要100%的，就是告诉一个真实的自己。后来我的一开始我觉得啊，难道我们是造假的吗？我有点误解。后来 Eric 说 No, it's so Eric, would you mind share the last piece? Yeah, your feeling about the essay? I feel like just writing essays, just like obviously there has to be a truth behind everything you're talking about, but like not everything you have to exactly what happened. It's just like you just have to like kind of make it up, but as long as like the whole overall story is true, I say. Yeah, 对这个的话，我们就是昨天我特意想，我就把这个给大家分享一下哈。所以说一会儿我会有个具体的 slide 讲这个 essay 到底什么东西啊。实际上 essay 非常像这个孩子，举个例子，你现在有 Eric， 那他现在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个工作面试，或者有一个 important date， 对吧？那他肯定要 dress up， 他可能要 do a beautiful haircut， 还有呢，可能要穿上非常合身的衣服，量体裁衣的衣服，然后可能要有些男孩比较精致一点，可能做点眉毛之类的。实际上这个非常像，就是 original 是你的 story， 但是你在 date 的时候 first date 还有你 job interview， 你不能说 oh I have a problem。太虽然人这个社会是鼓励 honesty， 但是在那个那么短暂的一个面试，因为大家记着文书啊，实际上是在纸上的面试，非常简单，它不是看你的文采，就在纸上的一瞬间，5分钟左右的你对人的 impression， 所以我觉得非常重要。好，thank you very much Eric for the time， and then best luck with your schooling in Marshall。 You will do well。 OK， thank you。 然后今天讲座重点呢，就是把 Eric 这个背景呢，结合很多家长可能对私立学校的一些误解，我们做一个拆解，然后呢，告诉大家怎么能像 Eric 的这种 profile， 甚至更一般的状态，可以去进到理想的这个私立大学。大家看第一个哈，有看到我们微信文章的家长可能看到了，我们开篇我们在讲疫情对公立大学的影响，损失非常的大这些损失包括还不包括那些有可能那些国际学生就不来，他们是做了一些就基本的损失，因为有些人他是家里边可能父母失业啊，或者他觉得他自己个人有影响，他想休学啊。你像密歇根大学4到10个亿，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密歇根大学一个主要收入是来自于他们那个运动的这个票房，他们那个篮球啊 ，football， 还有那个就是橄榄球非常的有名，整个在密歇根地区的话票房非常的高，他们非常的赚这个钱，而电视转播权他们不是卖 seat， 所以因为这个疫情他们比赛停止了，所以他们的收入非常的受影响，而且他们的教练那个工资还要照付，美国大学非常腐败的一点啊，他们那个美国密歇根大学的那个足球教练就是咱们以前三番那个49人队。那个橄榄球队的主教练，他的年薪是几百万美元的，好像600多万吧，700多万，
大学为什么没钱，你知道吗？他花很多钱在雇这帮人，所以说就是有点够 crazy。但是大家看看这个 data 啊，全是公立啊，私立的这个损失比他要小很多。大家看私立大学优势哈，我这边做了一些图，给大家一个细化。可能有些家长是用手机，那看的不太方便，但是我尽量我说话慢一点，让大家能够理解一下。就是怎么告诉私立为什么资源好啊？很简单啊，大家看看这个endowment，这是我们自己做了一个图啊，可能比较大，那我放小一点。我们做了一个在网上搜集了一点资料哈，就是说这个学校的总捐款额除以学生的数量，就能算出每个学生所肩负的这个捐款额，因为私立大学主要靠捐款嘛。这次疫情呢，公立这个政府的捐这个投入会越来越少，就像08年一样，所以公立大学损失非常大，因为他们要自主营收了现在，而私立呢压根儿就没靠过政府，唯一政府给的钱就是举个例子，某个科研项目，政府的这个科研机构给你这笔钱让你做这个研究，这个等于是雇佣关系，但是真正的拨款的话，私立是没有的，它是独立运营，主要靠捐款。所以捐款大家想想，为什么你会给你的学校捐款？我不知道在座的家长有几个是给自己母校捐款的，因为大部分你们呢是来读博士或者硕士的，所以你们对学校没有太多的依赖，因为你们来的话拿奖学金，你们是给他打工的，你们付出的远远比学校给你的要多，所以你不会有那种给予的感觉。而像我的话，我研究生第一个研究生啊，这个雷鸟国际管理学院，始终是目前为止我体验最好的学校。然后呢，我为什么对学校有感情啊？我们学校的每个图书馆、每个椅子、我们的那个学校那个酒吧里边的每颗砖都有我们校友的名字，而且校友经常回来做一些贡献。你觉得你整个你在学校里边享受的每一个东西都是校友积攒下来的，所以你会有那种 giving back，而且他们的客服真的非常好。我们读书，我们学费也不便宜，我们当时4万5还是4万6，但是呢，体验真的是很好，比在那个华盛大学强100倍，有专属的那个 career advisor 职业规划导师。然后我们学校非常小啊，我们几乎都是研究生嘛，MBA 和我们这种 master 的，我们在一块儿，我们这2年下来，我们都认识，我们成了非常好的朋友，到现在都有联系。所以这个就是很难得的经验，这公立是达不到的。大家看一下排名靠前的啊，普林斯顿人均的这个捐款额是300多万，耶鲁、哈佛是100多万。实际上按总金额来说，哈佛最多，但是呢，你要除以人数那就不多了，对吧？所以普林斯顿的资源还是很强。所以大家看看啊，这前几是排了下来是没有公立的，绝对没有公立。公立捐款最多的是 UT Austin。是那个德州大学的奥斯汀分校，它已经是很多了，因为那个学校对本州的照顾比较大，但它根本就排不上号 所以在疫情来的时候啊，遇到大的波浪，如果万一啊，假如说未来1年甚至2年没有疫苗的话，大学要长期网上上课，那就看谁钱包厚了，因为网课老多人是不愿意上，他宁可 gap 1年，所以谁能扛得住就看谁钱多 然后呢，第二个就是 pay school ranking，私立的话，家长在花学费的时候不要讲的，这是个打水漂的钱啊，这是投资回报率啊，就是为什么老多家长实际上他是收入并不是很高，他会选择私校。啊，就像刚才 Eric 一样，他那个小班包括授课各方面，他是做过调研的，他觉得还是体验比较好。大家看啊，PayScale 美国比较权威的一个调研网站哈，你的毕业工资的一个比较，大家看看钱就是早期工资薪资，然后呢，家长你之前有家长跟我咨询过这个学校啊，我这边一定要澄清啊，这个学校是有误导性的啊，这学校人很少，不到1000人啊，几百个人，他为什么常年榜单名列前茅啊？它就等于是你把 UC Berkeley 的工程学院单独拿出来比一样，不公平。因为这个学校它专门是学理工的，它没有文科专业，它非常小，比高中还小，所以它的那个 number 非常好，因为它的这个 sample size 太小。然后大家再看接下来 MIT 还有这些学校全是私立，看这个学校啊，那个海军学院咱就不说了，军校的那个工资肯定是比较稳定。大家看这个比较有意思啊，有一个公校啊，这个大家觉得哎，你看这不是11名是公校吗？它收入也不错。实际上大家你看看啊，这是 Maritime。是海员，家长您应该知道，在国内海员的薪水是很高的，他们是有很长时间是在海上的，所以这个也是有误导性。大家仔细看，整个的结论呢是根本就没有功效。你要考虑投资回报率，不考虑一时的得失的话，如果你可以 afford private school 是非常值得考虑的，但是专业很重要，家长要注意专业很重要。第三个就是 earning acceptance rate，这个 data 呢是我们前两天发现，我们特好玩，给大家分享一下啊。家长看一下，横坐标呢是代表录取率，100就是100%。零的话就是0%的录取率，然后这个竖坐标呢，纵坐标就是他毕业的收入，那就是3万、6万、9万、12万、15万。大家看一下，很有意思啊。录取率越低，他毕业一年后的收入越高，特别是在某些专业，商科，还有这个数学和物理，就是 STEM 嘛，非常明显。大家看，仔细看，非常明显。实际上这个不难看了。这个是经济学人一个调研啊，因为物以稀为贵嘛。我不认为哈佛的学生一定比那个西北的强很多。说实话，如果是工程师的话，我不认为西北的会比伯克利的强，而我觉得大概率他会弱。但是物以稀为贵，某些专业，对学校的 reputation 非常的关键，工程除外啊。如果你是学商学，你将来想进咨询公司，你的学校排名真的是很关键。所以说，家长在辨别排名的时候，一定要就事论事，看你将来孩子从什么样的专业。有些学校某些专业还真的要看排名。然后呢，
私立大学这个真实的学费 LI，这个我给大家纠正一下，就是说老家长觉得哇，学费这么贵，我们家也是双薪啊，我们都是工程师，或者有一个工程师，我们工资比较高，W2 怎么省税呀、啊？我也不是财务专家，但我知道有一点啊，你只要想办法是有的啊。我在凤凰城的时候经常听一个电台啊，因为凤凰城是美国退休人最喜欢去的城市，物价低，阳光多。他们有个叫 Dave Ramsey Show，可能老家长也知道，那个人教你怎么省钱的啊。他说啊，你一个月的开支你放到不同信封里边，你提前做好 plan。然后你就是变成现金，不是花信用卡，因为你一旦用信用卡，你会20%的收入多花，所以这个呢，我觉得很有意思。家长如果是个人觉得 budget 不够，你可以考虑这个方法哈。所以我觉得就是教育大家看，老多华人呢是已经在美国待得太久了，他已经适应了美国那种 lifestyle，每年几个 vacation 啊，要买什么东西了，他是已经固定了。但是教育，我个人觉得啊，如果你孩子有这个天赋、有这个能力啊，你们也需要他将来毕业有这个薪资来 support 你们家庭或者他自己的生活，那我觉得这个私校你们要慎重考虑，因为 UC 的走向不是很好。对亚裔来说不是特别好的一个东西。ACA 五大家也知道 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私立大学录取标准，我们来看 CalMAP 吧，这个就是比较直观了。因为很多家长给我们反映说，我们讲的那个大东西、大方向比较多，具体的比较少，所以我们这次给大家来点比较实实在在的，就是怎么操作、怎么申请私立大学。这是我们每个公民都会有一个账号啊，就是我们自己平常在看一下有什么变化。我这个账号就叫苹果啊。然后那个，你看我就选一些 college，假如说我的学生，哎，申请 college，然后我进去看。你说孩子做了这么多活动，我怎么在那个申请里边陈述是吧？很简单，大家看一看，我就选这边的活动，之前那些都基本信息啊，大家都自己填就可以了。工作真正起作用的是在这边，activity，他会问你啊，这么多类，大家看一下，从头到尾，从 A 开始有几十类，所以说你任何活动都会算啊，都会算，大家不用担心。如果实在没有的话，有个 other。它大概有150个字符和30个字左右来给你描述，然后问你是哪年做的，要花多长时间。这个呢，实际上就是靠诚实，你就自己报。然后呢，基本上不太会 verify，除非他觉得特别假。他一看，哇塞，你这人一个礼拜做了这么多小时，你根本没时间睡觉啊。那他会 verify 一下，他会发邮件。过去有这个的 audit 的概率是1/1000以内，但是不是不存在，我们之前经历过。所以家长一定要慎重哈，就是你怎么把孩子高中的活动给他 prioritize，从那个最好到最弱，而是根据不同专业做一个调整。UC 呢是不太一样，UC 这块呢，它有20项活动可以说，而且它的空间非常的大，它有750个字符的空间，远远超过这个私立。所以 UC 的话，真的是非常看活动，它要看你的活动这个含金量。所以老家长误以为啊，UC 只看成绩，实际上不是的。UC 的话，活动看的比 CalMAP 就是 Private School 要重，就描述那部分。同时呢，UC 的 Essay 呢，不像 CalMAP 那么重要。为什么呢？UC 啊，加州大学在看你们文书的时候，它是有两个人看，两个人打分。打了个分儿会送到整体的那个那个录取的那个标准里边中去，而私立学校不是，你们的文书、你们整个这人的档案是有一个两个 reader 看的，第一个人先读，然后后来再有个人读，然后是录还是不录。如果有争议，他们会组一个招生委员会，任何私立大学都有一个招生委员会，他们会一个一个讨论，有些直接秒拒的那个不当，就中间那些模棱两可那些。所以大家要看哈，你看一个大学他录取的标准，他在哪个地方看的比较重，你就看他给的篇幅，越好的大学呢。它的 additional essay 也特别多，它有那种 supplement essay，你像有些学校它是不要 supplement essay 的，像东北大学，它只需要 common app 里边一个大 essay，所以很简单。有的时候家长说啊，为什么你知道？你怎么知道？我们也不知道，我们只是看数据说话，我们是看他这个表现。你不要看一个大学说什么，你要看他做什么。然后呢，文书多重要？我们看看啊，文书呢，很多家长可能觉得不太理解，因为我们这个同行的话，可能有各种不同描述。我找了两个最经典的描述啊，一个适合男家长，一个适合女家长啊。这边不存在性别歧视啊，只是说比较直观一点哈。车，你的孩子在申请大学的时候，就像大学在选购一堆车一样，他要了解你的性能，对吧？这是最早期的，这是最一般大学，真正好大学，他是要理解你这个品牌背后的含义。为什么有人喜欢宾利，有人喜欢罗斯莱斯，对吧？有人喜欢特斯拉，有人喜欢这个小鹏，对吧？当然我是不建议小鹏这汽车的，就是说啊。家长一定要注意啊！当你在做个写的 essay 的时候，你是在做一个简单的汽车广告的一个描述，大概650字或者350字。你要讲，你要在最短的时间内让这个读的人知道你这个车的性能，还有你想突出那个点。老多家长呢是把自己的精力放在了我这个车的方向盘多么牛，对吧？我的车内饰这个木头是什么产地，偏了。车的最基本功能是从点 A 到点 B，这是最关键一点。然后其次呢，你如果想申请特别好的学校，它更看重是你价值观的契合，就你这个车和我们的消费者的需求是不是在价值观上有共鸣，这个车代表什么一种什么 style。对吧？你像 BMW，它这就叫 Ultimate Drive Machine，它更注重的 Sports，它给你打的感觉就好像是它是运动，你开了我的车，你是运动感。奔驰就是稳，坐的人舒服，
实际上这是一种广告植入，实际上你它真的有那么大区别吗？你这个宝马的话，五系连特斯拉三都跑不过，对不对？它不是，但是这个品牌附加值就真正我们在讲孩子的那个理念，他的价值观，这个是有深层含义的，这个是真正好学校看的。然后第二就是烹饪，这个女家长可能比较熟一点啊，因为还是女家长，愿意心疼孩子做一点好吃的。如果你的孩子是9年级或者8年级，你就等于在后院种菜、养猪、养鸡，准备食材，你可以控制这个食材的质量。然后呢，你到申请的时候，说白了，你可以选最合适的食材。因为你整个对这个有你整个了解这孩子的发展，这个食材的发展，对吧？你可以根据食材的特质来做一个非常美味的佳肴。但是如果你是12年级，你这时候来了，你就像突然间有一天，你一个朋友到你家吃饭，你没办法，他走不了了，这个外面疫情你也出不去，怎么办？你要做一顿饭嘛，你冰箱里面有什么你给什么。如果你们后面没种菜的话，就你冰箱里有什么你做什么。那我只能挑一些没有坏的，还能拿得出手的，然后我就做一做。这个时候烹饪非常关键，作为我们这个顾问的哈，他实际上就是一个厨师一样。你们家孩子如果是那种真的是从小你们看长大，资质比较好啊，咱资质好不是，咱不是个人攻击啊，就是说，如果这孩子举个例子啊，那种数学奥林匹克竞赛国家预选队，对吧？或那个 Science Bowl 那个拿金牌，然后那种就是各种大的比赛里边有排名，他就像一个日本和牛一样，他本身资质在这摆着。有的人不一定喜欢吃和牛啊，血压高的人不适合吃和牛，就我这意思，就是食材非常关键。那实际上厨师不需要做什么。你像，如果真有个孩子，就那种Stanford 那种 profile 或者是 Harvard 的，我们做的就别 mess around，我们只需要的就是一涮，清水一涮或者一煎就这么简单，就烹饪，因为这个比较直观嘛。如果你的孩子本身资质就是一个大家很平凡，因为大部分是鸡蛋，对吧？那你炒鸡蛋，一般的顾问就是炒鸡蛋，那就没有水平。那好的顾问他可能做一个鸡蛋做的糕点，用鸡蛋的特质结合别的素材，把这个鸡蛋 presentation 做得更好，那就是好的顾问的特质。但这两个都有一个前提哈，你本身的这个材质已经决定了我们的上限，我们只能是锦上添花，我们没法改变这个现状。而且文书不是一定要，就是不是决定性的东西，而是你在基本上差不多的时候临门一脚给你一个 push。所以家长一定要界定啊，虽然我们主要12年的服务卖点是这个，但是我要给大家澄清这一点啊，大家参考这两个比喻啊，希望我这个解释的不是特别晕。然后这个就是私立大学，你要申私立大学必须要经过的这个文书题目，给大家看一下啊，哪些学校是用这个申请文书的啊。是用这 Common 系统，大家看一下啊，前20里边只有伯克 UCLA 是用这个UC 系统，别的全部是用 Common。也就是说，这篇文还有 MIT 啊，MIT 除外，MIT 它的步骤非常复杂，实际上它是在通过这些流程上的复杂程度来 discourage 那些根本就没有兴趣要申的人。然后这个呢，就是21到50，大部分司机都是用这个 Common App 的。然后家长要看到这个趋势啊，Common App 它是一个系统，online 的一个系统，你通过它申。你大家都通过你申，然后他是这样，Common App 每个人最多能申20个学校，最多是20个。这里边有些学校是不要文书的啊，家长一定要知道，有些学校不要文书。那不要文书的时候，你们在选择机构的时候，你们他也不会要你钱，他正常应该不要钱，因为你填的是基本的信息。他活动的话是统一的，那实际上活动是所有的学校都看的。Letter Recommendation 呢也是，所以说你在和学校在讨论这个的时候，你一定要确定哪些学校是要 IC 的，那才算钱，对吧？因为那是真正付出劳动力的。然后这几个题目呢？自由选题、自由发挥，选的人最多，啊，这个是我个人没有想到的啊。去年的数据，然后个人成长、挫折挑战，啊，个人的背景啊、身份啊，这几个就是题目。家长在选的时候，千万不要是为了小众而小众啊，为了突出自己，一定要啊，我觉得符合自己。你的食材本身，你的这个车本身的性能，这是核心点。然后你选的这个题目呢，是能够更好的呈现，题目是服务你这个故事本身的，所以家长一定要界定。不要是为了根据这个数据来选，哎，那我选自由选题呗，啊，这个选的人比较多，或者是那我就选个最极端的，选个观点颠覆，写不好会砸的啊，这个还是要慎重啊。然后给大家看一个，这个就是 US News 最新的排名嘛哈，这个我是拿着这个录取率倒着来的，这个刚才这个数据是有直接可比性的，大家看看啊，这个曲线呢，就是你的录取率越低，你的一年之后的工资收入好像越高。我给大家验证一下，什么叫录取率低？排名和录取率没有太大关系啊，有一定关系，但是不是绝对的。大家看一下啊。录取率最低的是 Stanford 排第六，对吧？哈佛、普林斯顿这么倒着来，大家再看，前一直走啊，没有公立啊，录取率越低就是私立啊，杜克一直走一直走，全是私立，哎，到 UCLA 了，公立。大家知道为什么 UCLA 这两年申请人这么多吗？2年前有个家长给我讲过，UCLA 砸了重金，在过去4、5年，他们花很多钱到处打广告。他们曾经在成都啊比较有名的一个广场，那个大屏幕放了一个 UCLA，啊，老多学校这个 marketing 部门花了很多钱啊。他在寻找分母，在去年以前呢，US News 美国大学排名是看重你的录取率的，你录取率越低，你排名越高。只是说去年，
他临时取消了，他觉得这个不太公平，因为有些学校有钱啊，他到处打广告，或者到处给你，你孩子举个例子，考了1200 SAT，他啪给你发一个信，说哇，你考的正高，是你要不申请下 UCLA 是稍微申请哈佛，不要相信，不要相信那信，他们只是让你当分母，大家千万不要。还有今天的 test option 的话，家长们觉得今天谁不会交呢？如果你今天你的孩子申请，你觉得谁不会交成绩？肯定是考的不好的嘛，考的好的一定会交。我们做过统计啊，在过去的讲座，芝加哥大学，它是第一个取消 SAT。必作为必须条件的大学，2年前的取消，结果呢，他依然有85%到90%的人提交了 SAT，而且在 SAT 和 ACT 它都有一个整体的提升，就那些不交的人，实际上是那些分儿低的人，交的反倒高，把他整体的 SAT 分数拉高了。虽然录取率现在不是美国大学排名的一个因素，但是平均 SAT 依然是，再加上教这个数据US News 它排名还是有权威的，所以家长一定要慎重。就你作为一个亚裔，你敢不敢不考？我是认为，除非是今年疫情。厉害到没法考试，他只要敢开考场，疫情控制住了，我还是建议你们要考，当然安全第一位啊，要看疫情发展，毕竟你也在好的学校，这个命还是第一位的。然后大家看看，全是私立啊，一直到这儿，UCLA、UC 伯克利，私立私就是这俩是公立，然后一直是私立，录取率还有一个，我想给大家点一个重点啊，大家看一看 Emory 大学啊，19%录取率啊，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很有意思啊？我们很多家长在5年前认为它是一个保底学校，就东北大学。而在现在，他已经录取率低到19%，就是因为他前些年一直砸那个排名，还有那个到处推广，他已经成功的跃升自己的地位，他的录取率一直非常低，他的录取率比 Boston University、比 Boston College 都要低，他仅次于 Emory，大家敢想象吗？还有纽约大学，大家误认为的保底学校，包括 Boston 大学，这些学校大家都以为是保底的，不是了，你们误以为是保底，他录取率一点不低，所以家长一定要注意哈。就是这些学校的话，你们在选校的时候每年都要更新。我们自己内部每年都要学习，因为这东西是一个动态的过程。特别是今年，今年疫情的话，这个变化特别大，然后导致了很多因素你要考虑到，每天都是新闻。我觉得，不管是家长还是学生，包括我们在内，业内人士在内，我们要保持一个状态去了解这东西。如果你孩子还早，那没事儿。我觉得如果你孩子是当年的话，你要养成一个习惯，关注新闻，关注那种有效的媒体，最好是付费的媒体，他们的那个信息的含金量，才会高一些。这就是以上的分享。最后一个案例哈。Eric 本身可能不具备说服性啊，我得给大家加一个案例，就是我们今年自己体会的一个案例，一个叫 Tiffany，一个叫 Michelle 啊，这个名字当然是化名了，我们不暴露孩子真实的姓名。大家看一下这个Tiffany 的案例哈，他是湾区的一个公立高中，那公立高中一般啊，不是那么好，不是那么有名。然后呢，这孩子呢，他的成绩一般，3.83 unweighted 对吧？他的 SAT 只有1250。但他活动特别漂亮，他的活动特别的多，而且含金量还不低。在一个 major club 当主席，他呢最后的是 UC Berkeley waitlist，就是录取了，因为有疫情的因素啊，因为今年的话，很多 UC 补录了很多人，但当时录的 UC 那一个他已经很高兴了，因为毕竟他的成绩各方面都不太突出。但是我想通过这个案例告诉大家，活动多么重要。这个孩子活动不错，他的文书呢还可以，他的硬件真的是不行。那另外一个小孩，我们这个小女孩Michelle，她是东湾的一个公立高中的。他的活动就是非常的一般。我们只是临时在十一年级他加入的时候给他找了几个 volunteer 的和那种和 medical 相关的，因为实在太晚。他加入的话大概是在6月份，summer 都完了。然后呢，他基本上找一些还 open 的，在 VA 给他找了一些 volunteer 一些实习的经验。然后他的成绩很好，SAT 也不低，各方面都不错。他活动相对就是弱一些啊。结果他录的 Carnegie Mellon，Carnegie Mellon。然后呢，他的 Berkeley 和 Cornell 都是 waitlist，他就没有进。所以我就想通过这个案例来告诉大家呢。对于 UC 和私立家长一定要分开规划，不一样。活动多的话对 UC 帮助很大，而且活动含金量都很高。但是呢，如果对私立来讲的话，文书相对重要一些，活动也重要，但是不会像 UC 那么重要。我们的实际案例就能告诉。哎，好的，感谢 Ben 的分享。好，那第一个问题啊，自己上的高中这些平均 GPA、SAT 分在哪里可以查到？学校的这个平均的 GPA 录取成绩应该是这一类，家长在问。哦。不是。家长搜索那个就是你们的学校名儿加 school profile，你举个例子，Mountain Vista High School school profile 就有，一搜就有。这个是公开的，这个是网站有的啊，这个都是我们在网站直接搂下来的。这个呢，将来是会送到大学，大学会看你的整体的这个状态，你在学校的这个定位。这就为什么 Limburg 它会放它那个多少个 GPA，它给大学一个很好的这个 map，大学可以 navigate 你的孩子是在哪个状态。正常的高中一定有，一般不放的。高中有一个基本上大概率来讲，这个学校的这方面比较差，他不敢放。好，那下一个问题：How many essay did you write? How many schools did you apply? When did you start writing essay? The summer after junior year or earlier? Eric 跟我们是在11年级的中间，圣诞节的时候，大概
他妈妈，他和他弟弟都加入我们项目，也是朋友介绍。然后他最后他的活动基本上没有太多的，因为他，一个他已经排的差不多了，再一个他没有很强的 profile，当时 ICT 没有考出来，我们没法申请特别强的，所以连 Cosmos 都没法申。Cosmos 适合10年级，但是他也没法申。这孩子他当时是申了至少20个学校，但跟我们就10个，就10个，他拿了10个最难的跟我们申，圣母呀、Emory 啊这些东西，UC，他选了10个最难的。这孩子家长有心的可以注意到，这孩子是典型的商业人才，他会利用身边资源，他非常有主见。他就是这点特别有优势，这就为什么他发邮件给 Marshall 问 Marshall 沟通之后，他直接转到 Marshall，连书都没念，直接转到 Marshall。这个呢也是和疫情有关啊，家长不要觉得你孩子也可以试，我建议他试，但是呢疫情有很大关系，老多学生现在回不了美国，USC 呢是非常亲中国学生的，他们学校很大一部分比例是中国学生，特别研究生，所以今年的话他们做出让步也是有原因的。按照我们的理解，我们觉得 Eric 应该是不是那么强能进 USC，今年 USC 有扩招，大概多招1000多。但是 Eric 呢，一定是有准备，因为他的各方面成绩呢，也你毕竟 Emory 录他，确实是一个能力的体现。只有 USC 有扩张，别的学校都没有扩张。OK，好，下一个问题，家长问，How did you help with students' application essay? How long will it take? Are they mainly working with essay editor or their consultant? 我们是这样，我们的模式呢是先 consultant 我们可以 match，因为我们每个顾问的。这个经历啊和这个 personality 和孩子不一样，有不一样的 chemistry，所以我们都是全职顾问，我们互相的 match。然后这个顾问呢会负责前几步，举个例子，intake 做一个非常 in depth 的那个 interview，把孩子很多前期对话经历，就像一个访谈一样，把孩子的过去的历史都挖出来，建立信任。挖出来之后呢，然后给他就是说抓出里边我们觉得比较好的几个故事点来，能突出这孩子身上特质，然后我们再开始做 outline 那个结构，结构完了之后呢。中间 brainstorm 已经过了啊，结果完了之后，我们在 first draft 之后，一旦成型，我们团队里边另外四个顾问会一块探讨，给 comments，给反馈，然后这个过程就比较长了，不停的改版，然后最后是 editor 给看一眼。我们这种流程，因为我们发现哈，不管多强的顾问哈，他会有盲区，他的成长经历、他的经验、他的专业会有让他有盲区，他的有些点的话是有偏颇的，所以我们就通过这种团队的协作来避免这种弯曲。但是呢，前期一定是一个顾问啊，因为只有这个顾问对照这个孩子。之所以我们是有 peer review 一个关键点呢，是因为。你在把文书交给这个学校的时候，学校看的时候，他对孩子是不了解的，完全陌生。他在短时间了解这个孩子，所以这顾问呢，他和孩子 work 的越久，他会越觉得一些东西是理所应当。所以说我们那个 peer review 那个不特别关键，而只有我们的全职顾问有这个时间去做。如果我是请兼职的顾问，可能达不到，因为我要算小时嘛，那我肯定省钱了。但我们的顾问都是全职的，所以他们时间还是比较充分的。OK，好，下一个问题，有家长问这个。AP diploma 和 AP classes 哪个对大学的录取更有吸引？我再给您加一个吧，A level 没区别，没区别。这个个人偏好 IB 更好一些。IB 的话比较素质教育，它里边有一些课程设计，包括项目设计，本身比那个 Capstone AP 要强很多，更务实。它会结合孩子的实践活动。但是美国有 IB 的非常少，东湾可能就一个吧，就是那个 Coraline 是有 IB 和 AP 的。AP 在美国比较主流，AP 有点像国内自学考试，你考过了证明你的学术能力。你如果不管学哪个系统，你的 SAT 标化和是可以证明你的这个学术能力的。然后呢，你这个 GPA 是在你的学校里边排位都可以，这就为什么大家知道每年啊，再差的高中他就进斯坦福、哈佛的。你像南湾有一个学校就是非常差的高中，他每年都有一个斯坦福，就是这个大家长不用担心啊。不管你在哪个系统里面，你一定要出类拔萃。如果你的目标不是那么高，那你一定要是上游，就是说在任何一个环境你要突出，你才有可能在那个全国的范围里边有所体现。好的，今天还很多家长问我们的服务啊，你们家长问你们是不是一对一的辅导，收费标准是怎么样的，你们的机构在哪里？我们机构在东湾和南湾各有一个，虽然现在不用办公室，现在疫情了，但是我们照样交着钱，我们都是签了3、4年的合同的，这个没办法。但还好，我们公司的一个特点呢，就是我们人工比较重，我们80%多是人，就是我们觉得人是核心点，对对。然后有对服务的话问艾莉，然后我们一定是一对一的，是多对一，有一个顾问是全职盯这个孩子，他是他的主要顾问。但是如果你这个孩子如果想调整或者需要别的顾问帮助，随时 available，因为我们只要全职顾问，我们的老师有个别之见，我们的顾问一定是全职，还有我们的工作人员。因为说句实话，这个疫情下，大家都不喜欢雇全职啊，因为全职的话 cost 高。但是反过来想，作为一个老板来讲啊，小老板，你全职的话，大家比较稳定啊，大家有 medical insurance 啊，大家那个 401k 还有啊，大家的每个月固定薪资。因为有太多其他的这个家长在问我们的服务啊，问这个我们是 virtual 的 online 服务还是这个线下的这个服务，每个顾问带多少学生，这些呢可以加我的微信，我们私下来。
聊一下，然后就不占用大家的时间了。好，那谢谢 Ben 老师今天的分享，希望我们今天的讲座能帮助您和孩子更全面的了解了这个大学申请，私立大学申请。那如果之后大家想了解更多的 Enlighten 的服务，也欢迎大家致电或者扫描屏幕上我的微信二维码。然后之后每期的讲座预告呢，我们都会在我们的一个这个家长微信群中发布。如果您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加我微信，我给您拉入群。那么今天讲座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周再见，谢谢大家。